藏着我无庸置疑的心思。待宿命开始执念那一世，运用这辈子换成是相知，用千种心事留下我的位置。将来从淡泊贪吃融成了深刻温室，哇好美啊。阿杰，你怎么了？我还以为你不在了呢，找都找不到。我刚不是跟你说了吗？我去买喝的了。你什么时候说的？我可能是看烟火看得太入迷了，都没有听到。又偷了？你怎么堕落的这么快啊？傻瓜，你真当我傻啊？我出来跟你约会，我怎么会不带钱袋呢？我刚才是逗你的，我想让今天我们的约会特别一点，难忘一点，惊不惊喜？我觉得有时候你这个人真的是挺无聊的。哎，阿杰，我跟白石商量，他说这叫情趣。这叫什么情趣？这叫无趣。好吧。对不起嘛，别生气了。哦，对了，我刚才下去的时候，下面有好多好玩的，我们一块去看看吧。那你要答应我，待会儿不许玩逃单的戏码了。我保证。还有，我回去就收拾白石。春风吹过人间，吹开了柳岸刀。红尘中有你相伴，无论是傻傻或是平淡。